示威者企图进入会场同保安推撞，警员捉起人链俾候选人入场，而被取消选举资格的梁天琦就以其他候选人助手的身份入场。选管会话，简介会期间有人大声叫嚷，冲上港台捣乱，严重影响秩序，令到简介会中断，强烈谴责有关人士的暴力。无线电视记者黄德南报道。最高人民检察院等的官方微博转发以警惕颜色革命为主题的短片，当中出现港独等等的字眼，又有前学民思潮召集人黄之锋和相关报道的图片。长五分钟的片段最先见到痛失亲人的伊拉克女童，之后是3岁叙利亚小难民服尸土耳其沙滩和其他难民走难的画面。短片配上文字说，阿拉伯之春令到更加多人意识到颜色革命的危害，而这一刻的中国是和平稳定的，但是内忧外患的阴霾从未散去，包括钓鱼岛风波、南海仲裁案等，正是威胁中国的安全和利益。片段又提到藏独、疆独、港独和台独，期间可以我每日都上长天网1123，它是专为老友记而设的网站，上去一看就知道哪里有东西学，有什么保健食疗等等，我都会看看有什么资讯可以帮我照顾老友记。咦，刘亚庚老人中心有新活动喎。阿妈，我是星期六去听这个健康讲座咯。1123，长者上网好简单。强调要维护中国政权安全和国家领土完整。短片最先在共青团的微博发布，最高人民检察院和多间内地媒体都有转发。无线电视记者黄俊彦报道。转睇下其他消息。天文台昨晚發出第一次8號烈風或者是暴風信號，在今年之內發出的。直至今日的中午，風暴尼坦幾乎正面吹襲香港，風暴期間有大概400宗的冧樹，10多個市民受傷。尼坦直撲香港，雖然天文台呼籲市民遠離岸邊，但仍然有人去到尖沙咀天星碼頭感受颱風的威力。真係好大風，啲風雨啊吹過嚟咧係刺痛嘅，真係聽到啲聲係好恐怖啊，嘣嘣嘣嘣聲嘅係，係啊，真係感受到佢嘅威力咯。尼坦進入南海之後，以時速大約25公里，快速靠近華南沿岸。喺星期一夜晚8:40，天文台發出8號西北烈風或暴風信號，本港普遍吹北風，受到陸地嘅屏蔽，加上尼坦嘅風眼經過部分地區，風力減弱。到了尼坦在深圳大鹏湾附近登陆之后，转吹西南风，风力明显增强，改发8號西南烈风或暴风信号。尼坦的云雨带亦都为广泛地区带来大雨。大风暴吹袭期间，市区的风势都时大时细，有时大风起来人都不在家得稳，有一些是小巴站牌和垃圾桶就被强风吹到冧了。天文台就预测未来1-2日仍然会有骤雨。无线电视记者谭日鹏报道。今次打风另一个关注点是风暴遇上天文大潮，近岸低洼地区的水位曾经显著上升。气象专家就说，尼坦在香港的东面登陆，令到风暴潮的效应减弱。大屿山大澳吹正西南风，最能够感受尼坦的风力。未到朝早9點，天文大潮最高峰，河水已经几乎浸上岸边的行人路。大澳在2008年曾经发生严重水浸，民安队一次一早来到大澳。引水浸之后，政府在河涌隔离筑起防护堤。而家已经即系闸住底啲水咧，大致就咪可以望到咧，都入唔到入嚟噶已经。以前嗰情况好就冇咁多水。系啊，外边一定会浸咗噶啦。大河涌隔离嘅棚屋就避唔开涨潮。平时大澳居民咧会喺呢个棚架度接新娘做婚礼仪式，今日咧水浸就浸过咗个棚架。喺西环码头，海水涌上岸。近岸的渠口有海水倒灌，翌日是农历30，天文大潮，
有氣象專家話，今次風暴潮效應影響唔算太大，差唔多有大部分時間都維持喺時速120公里，呢、這個就僅僅超越咗颱風嗰個所謂強度。因為咗東邊登陸嘅關係啦，我哋琴晚大部分嘅時間都係吹北風，咁北風唔會引起風暴潮噶。咁但係咧，今朝早吹西南風嘅時候咧，個風已經登陸咗啦，開始減弱啦。咁所以咧，變咗我哋真真正正受到風暴潮最大嘅效應嘅時候咧，個風已經有起咗變化啦。天文台話潮水可能持續影響一段時間，低洼地區仍然可能出現水浸。無線電視記者周培康報道。尼坦啱啱就進入廣西，風力逐漸減弱。喺珠海市水位上漲，海濱公園被淹浸。深圳就有樹木倒冧，打橫瞓咗喺路面。尼坦凌晨喺深圳登陸，掠過東莞、廣州等等嘅地方，相關地區受到輕微嘅破壞。尼坦啱啱進入廣西梧州，風力逐漸減弱。氣象部門預測，肇慶、清遠、韶關等等地區仍然有暴雨。轉頭翻嚟，我哋仲會報道。日本公布28万亿日元刺激经济方案的细节，日元汇价先受到刺激。另外，都通过新版防卫白皮书，强烈关切中国北方海洋活动扩张。英国的公务员猫又多一只了。